大家好，我是索菲亚。今天来做一道酱爆茄子。那我用了2根茄子，然后买了这个五花肉来做。五花肉把它切片，看你的刀工如何，然后切厚薄无所谓，但是尽量切薄一点，越薄越好，比较容易熟。然后呢，我们用到是米酒，然后李锦记的海鲜酱，但不一定要这个牌子，任何的海鲜酱都可以。然后酱油跟糖，然后当然沙拉油还是要用到的。然后用一个炒锅来做。那我们先来处理这个茄子，有些人是不喜欢吃这个茄子的皮的话，就把茄子皮给切掉。那不在意的话，就还是茄子的皮呢是相当营养的，所以尽量能留的还是留着啊。那这一定要滚刀切法。这茄子不大新鲜了，因为买了差不多有1个多礼拜了吧，所以我们赶快把它做掉。这滚刀切法啊，就是像这样子，一边滚一边切，然后把火开大火。锅子热了啊，摆油，这个油一定要放很多。炒茄子的秘诀呢是一定要油多，然后要把油熬得很热才能下锅。好，现在可以把这个茄子给扔下去煎一下。锅旁边滑下去啊，这样不会散得太厉害。好的，现在我们的茄子已经可以了，这颜色呢已经变得焦黄的了，我们把它捞起来。空碗给它装一下，然后留一点点的油在锅里，等一下我们煎肉的时候要用，差不多这样一点就够了。火还开着呢，多搁点葱没关系。我已经切好了葱丁啊，肉要放多少是取决于你自己啊。把这个葱炒香来，然后我们就下一点肉就下去。但是有点焦黄了，这2边都要翻到。那现在我们就来下一些调味料。下点米酒，然后来点酱油，一点点就好了。然后我想放一点调色酱油，这样颜色比较好看。一点点就好了，你看这颜色马上变深了。现在我们把那个茄子摆进来啊，你看这个肉已经基本上都可以吃了，都很漂亮。茄子倒进来，我们再加点那个青葱进来。现在要摆这个海鲜酱了啊，就挤一些进来。个人喜好啦，我就这样绕一圈，1圈2圈这样。然后我会摆一点鸡粉，
是鸡精，好蒜，给它这样涮一下啊。这道菜是不用摆任何水的。还是要搁一点砂糖进来，半勺到1勺之间。吃这个吃菜呢，口味重的人呢，可以再搁一点盐呢，一点点就好了。这个火关掉以后呢，电炉还是会有点余温的，有点焦色没有关系啊。千万不要把那个茄子炒得太软了，会不好吃，会软贴贴的，不好吃的。